同学们好，很高兴跟大家见面了。那么从今天开始呢，我将跟大家一起进行一个叫做"手把手教你制作 VR 眼镜"的这么一个课程。那么在这个课程当中呢，我将跟大家一起，从头开始，我们一块儿制作一个这个 VR 眼镜。那么我们这个课程呢，是一个操作性非常强的课程啊。很多东西呢都需要自己去购买原材料，然后自己一点一点搭建起来。所以呢，这个课程呢，我会详细的跟大家介绍这个原材料的选购，以及这个眼镜的制作，还有程序的这个编写。好，那么我们首先先进入我们的这个PPT 的这个讲解环节。我们这节课。重点主要是讲解一下我们这个硬件系统和课程介绍然后让大家对这门课程有一个系统级的这么一个认识就属于这个大框类的这么一个课程这一节课。那么我们这个VR 眼镜呢，实际上我们成品是大约是这个样子的它有不同的这个款式最省钱版的就是一个小纸盒，也就是我们课程中用的这个眼镜。那么好一点的呢，就是这种塑料盒的这种商品的，配合手机使用的。然后再好一点呢，就是那种一体机，就是说它里边不再需要我们配合手机使用了。它这个部分直接就是里边带一个显示器，还有一些处理器像一个嵌入式的设备一样。可以直接外部，放一个 SD 卡，或者是连接 WiFi，直接就可以看在线的视频这是一体机。然后再往高的、更贵一些的，就是更好一点的一体机。那么我们，现在市场上主流的呢，还是这种配合手机使用的这种因为我们实际上。有手机之后，我就不需要再花跟手机差不多价钱的钱去买一个一体机了。它实际上手机，能代替它大部分的功能。然后，因为手机的这个传感器也不少，所以呢，目前最接近大众消费的就是，我在这里展示的这一款 VR 眼镜。那么，这也是我从为了讲好这个课，从网上买的一个VR 眼镜。那么价格也不贵100块钱。然后呢，这个价格实际上 VR 眼镜的价格从十几块钱到几千块钱不等吧。它实际上就是这种配合手机用的。它实际上这个区别在于哪儿呢？就在于这个我们这个外壳以及这个减压这鼻夹这里这些材料包括这个固定带等等这些，还有一个就是它的这个镜片。那么一般来说呢，我们为了显示效果好一点，并且是护眼，然后，滤除一些，因为手机它照射出来的光线有些很刺眼嘛，把这些有害光线，包括蓝光在内的都给它滤掉。那么这个镜片呢就特别讲究，所以呢，这个价格其实功能都是一样的价格差异主要是体现在这个外壳的这个材料以及这个镜片。像我买这款它是42毫米直径的。然后是非球面镜片，非球面镜片它的这个效果就会比这个球面镜片要好一些。这个非球面镜片和球面镜片就跟我们配眼镜的时候那个镜片实际上是类似的我们眼镜片现在用的也都是非球面的多，球面的已经不再用了它这个显示效果就与此类似，因为它也是一个凸透镜嘛。这个我们用的这个镜片，然后配合手机用的话，它就因为手机。大小屏幕它是不是固定的？所以呢，这里就可以瞳距就可以调节，然后这个焦距也可以调，就是往两边拉或者是前后拉伸，这些都是可以的。那么 VR 眼镜它的这个用途主要是看电影，这是用的最多的电影的话就是 3D 电影，那么用 VR 眼镜看它的效果是非常棒的，就相当于一个个人的小影院一样。还有就是玩游戏，玩一些。3D 游戏，那么这个体验也是身临其境特别过瘾。还有一个应用大家可能不太了解，就是第一人称视觉飞行。我们现在不是有很多无人机嘛？
无人机包括大疆在内，它的这个控制距离都是有限制的，一般是200米左右。那200米已经算远的了。为什么是限制在200米以内呢？不光是说我们这个无线信号发射不了那么远，实际上我们无线信号加一个大的中继器，或者是你把这个功率加大的话，它是可以辐射到200米之外的，200-300米、400-500米这都是可能的空旷地带。更主要的一个原因是因为飞机在飞离你200米之后，人看见它就已经很费劲了，就已经难以辨别前后左右这个方向了。所以呢，一般的无人机限制是离遥控器，就是你，操作者的距离不超过200米，就是说你还能看见它是在向前飞还是在向后飞，否则你无法分辨前后左右方向的话，你这个摇杆不知道往哪个方向摇，有可能就越飞越远，越飞越远，然后超出控制距离之后，这飞机再也飞不回来了。那么第一人称视觉飞行呢，就可以完美的解决这个问题。它是利用这个 VR 眼镜，并且利用机身装的这个摄像头，把这个实时的视频采集回来之后，那制作成这个实时处理成这个VR 眼镜能够利用的这个格式，一般是左右格式哈，这样呢就可以一种 3D 的模式把这个图像传回来，传到我们的这个眼镜上，然后我们操作者戴着这个眼镜，就好像自己坐在这个飞机上一样。那么这样的话，只要在遥控距离之内几百米，我都可以分辨前后，因为这个它传过来的图像是 3D 的，你往前飞、往后飞，这个方向辨别就没有问题了哈。这是一个特别有意思的应用，我觉得可能也是未来的这个商机，因为这个第一人称视觉飞行实在是太爽了。好，那么说到这里呢，我们插一下，说到这个 VR 眼镜的应用，我们从这个淘宝上搜一下。实际上，我们看这里搜 VR 眼镜出来的，当然有很多这个不健康的小广告啦，比如说这个像这种，然后你看一下这个画面一统计，全都是女孩子出现的画面比较多。那么这也说明 VR 眼镜的一个重要用途就是配合手机看电影用。这里边下啦，你看这全都是各种，反正就是送的资源都是一些成人电影啊什么之类的。然后游戏的话支持的相对还少，现在支持的相对确实还少一些。等等这些反正都是大部分都是用来看电影的。好，我们接着回来，这个看电影的话呢，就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 VR 眼镜它自己把手机卷进去之后，把手机放在这里，然后一盖上之后，你就没法操作这个手机了。所以呢，VR 眼镜的这个一般组成这个系统组成包括这几个部分，一个是这个眼镜体本身，哎，这个就是我们讲课要用到的这个纸盒眼镜非常简易，但是我们可以 DIY 一下。眼镜还要加上这个智能手机，这是我们主要的这个播放器，还有就是这个蓝牙手柄。这个手柄的作用主要就是控制跟这个手机进行连接，控制这个手机打游戏或者看视频的时候使用这个具体的功能我们后续再说。我们这节课呢也是虽然说是这个 DIY 跟这个成熟的商品不能比，但是我们这三样也是一个都不少。我们也要做一个手柄，但是可能做不了这么漂亮，但是这个功能基本上都会实现的。然后呢，我们也可以拿着这个手机放在这里去看视频、打游戏都可以。我们这个课程，我们学生用的这个操作系统是不限制的这是也是我几乎一直讲课的这个风格，就是我用的虽然是我有时候用 Windows，有时候用 macOS，但是大家用的系统这三个都可以。然后 IDE 还是跨平台的，Eclipse 加GNU/UM，处理器我们还是用 SCM32、F103大家手里面有别的也可以用，F4 系列的也可以这是无所谓的，你只要用这个 ARM 就可以。那用这个 IDE 都是可以开发的。然后我们这个做手柄里边最重要的就是这个蓝牙模块。我们这个蓝牙模块呢，选的是这个功能比较强的BlueFruit Easy Key 这个模块。价格也比较高但是我们这个课程主要是跟大家把这个编程原理和这个基本的项目搭建介绍清楚，所以呢，这个模块选的贵一点也不要紧。等到我们真正需要商品化的时候，那么我们这个模块实际上可以定制到很便宜的。然后你真正批量做的话，你比如说做个几千个的时候，这个就会非常便宜了，可以去找那些方案公司去定制。你自己研发也可以，但是自己研发会比较复杂，因为这个
里边涉及到这个蓝牙的 HID 这个协议，然后从头到尾把它实现一遍，然后还要各种模式切换，鼠标、键盘控制啊，游戏手柄，这是一个比较费力不讨好的事儿，所以呢，是可以找这个成熟的方案商去定做这种模块的，定做的话价格也不贵。然后我们这个 VR 眼镜就是纸盒眼镜啊，这是采用的这种 Google 的这个 VR 眼镜方案，就是一个硬纸板啊，看起来比较屌丝，但实际上这个可操作性非常强，而且功能跟这个卖的这种很漂亮的眼镜也没有差什么。我们选一个好一点的镜片的话，就可以跟他们媲美。好，这个眼镜呢，看大家这个预算，你买好的话也可以，但是买好的话就体现不了我们这个 DIY 的这个乐趣了哈。硬件介绍，我们主控制器还是 STM32 处理器，然后蓝牙模块刚才说了是这个模块，它是支持键盘、鼠标、手柄模式的，所以我们也跟大家详细的介绍一下，因为蓝牙键盘现在也卖的也非常火，因为平板电脑它触摸屏的平板电脑，它需要配置一个蓝牙键盘来提高它的这个办公能力，所以这个蓝牙键盘也是一个卖得很火的这个产品啊。我们学习一下这个开发。我们这个课程用的这个处理器呢，还是我之前在这个门禁系统当中用的这个处理器啊，这就是这个神舟一号啊。我不建议大家购买啊，但是我只是跟大家说一下，我手里边用的就是这个啊。大家可以去淘宝上买任意便宜的，只要是 STM32 的就可以，一个最小系统开发板就够了，别的也不太需要。像这些时钟啊，这些EEPROM 啊，这些可能都不太需要了，买个最小系统就可以。这里边呢带了很多个资源，那实际上我们只用这个 I/O 就可以，因为我们大部分资源都在这个蓝牙模块上，还有一些按钮啊等等的，我们需要额外再做一个小扩展板来提供，所以我们这个上面只需要 I/O，这些传感器的之类的通通都用不到。这是蓝牙模块这就长成这个样子，体积稍微比较大一些，然后因为它这个零到十一，这12个是12个独立按键，所以它这一列等等都是独立按键。这个独立按键可以编程，可以映射。然后如果这12个不够用的话，这边还有 UART 接口去控制啊。那么我们肯定是要用这个接口去控制的，因为我们要又实现键盘，又实现鼠标，又实现这个操作手柄了，它需要切换的，这几个钮肯定不够用。好，这个就是我们课程中用的这个蓝牙模块。这个实际上是国外进口过来的。那么，国内的这个淘宝上卖的这个蓝牙模块，以及我们所能找到的，都没有功能这么强大的啊。你如果想要这种功能的话，要跟他定制。定制的话，因为我讲课嘛，只是拿用一个模块就够了。我跟人家说，你给我定制一个模块多少钱，人家直接就不理我了啊。一般都是几千片起的，所以呢，我就直接从国外买了一片。然后作为跟大家讲课使用，这个因为都是 HID 协议的，都是遵循 HID 协议的，所以不管这个模块从哪来的，这个编程都是一样的。所以呢，我们大家也不必觉得这个讲课用这个模块，我到时候商品的时候用的是国内的模块，行不行啊？这肯定是没问题的，他们都是遵循这个蓝牙 HID 模块这个协议的。我们就用它来进行这个功能性的学习。这个蓝牙模块呢，它是通过 UART 的口进行通讯的啊，我们的这个命令也是通过 UART 发送给它，然后它内部实现了这个蓝牙的 HID 协议。这个 HID 协议就是 Human Interface Device，也就是说，人机操作接口设备啊，这个一般包括鼠标、键盘、游戏手柄等等这些，凡是人能操作的设备跟主机的连接都符合这个 HID 协议。那么这个课程介绍和硬件介绍，就介绍到这里了。然后大家需要注意一下的是，之前提到的这些蓝牙模块以及处理器，大家也需要自己去购买。买什么无所谓，只要是 STM32 的就可以。然后还有这个小纸盒，硬纸盒也是需要购买的。这个纸盒如果实在是骨灰级玩家不想买的话，完全可以自己做，Google 有这个全套的这个方案，就是这个纸盒的这个，CAD 图直接照着画，然后抠洞，然后折叠，这样就可以了。那么这完全是可以自己通通做完的。
好了，那么我们今天这个课程呢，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